你先多喝。我是5斤。百年好合。来吧。你在这吹着空调，躺着怪舒服哈。师傅，你别请，我躺一会儿来，我请一会儿，我请一会儿。你都快放完了，你才调啊？你躺一会儿，吹着空调是舒服哈。那你还提的嘛？媳妇儿，我还想买辆车来空调，你给申请一下子。什么的呢？申请书，由于天气炎热，申请特沃两台小空调，老家客厅买台大空调，希望老婆大人批准，申请人不多。你那还怪正式的你？那个什么，这2台批了，咱妈来住2回，老家那个不批，老家那个不经常回去。也行，谢谢老婆大人哈。那怕咋买嘞？咱也不懂。咱表弟前这方买空调，他外地，要不喊他去给咱一块看看看嘛？行，你给咱弟打电话。不用打，他肯定在家里啊。抓紧把衣服拿过。走走走。咱表弟从小区出来了，来兄弟，走走走，兄弟，上车，走走走。大家好，俺表弟带我来到卖空调这个地方了，今天就麻烦表弟帮忙给我选几台空调。兄弟，等会儿好好给我选哈。然后给我私信看看价。好，哥，你找我那是找对了，找对了哈。我带你看看去。走。哎呦，这不愧是卖空调的地方啊，金阳会。哎呦，太亮了。欢迎欢迎。我来看这台空调来，老板。我来看看空调。啊。行啊。小要个大的，要个小的。大的小的都常有。今天呢主要是看2台小的，我那个我4楼缺2台空调。之前俺表弟从这买的，说怪好。是的，我以前搁这里买的。怪不得看着那么眼去年买的。你给推荐2款性价比高点的吧，老板。性价比高点的卧室的话，这一款有什么？这个。哎，这一款，对，手机远程遥控。这个是多大匹的？1.5P的，大1.5P，就是双排散热器，90寸推的。智能制不行吧？智能制这没问题了。哎呦，这个空调这么大呢，可凉了。说这个，兄弟，你热你说的。我不敢吹，太凉了这个。咱这个机器吧是10年质保全保，1年有任何问题免费给你换一台机器。那还行嘞，我还想着吧，有个客厅里大3P的，在老家用的，结果吧，媳妇没审批，审批没通过。咱先看，等你看这个颜值，不管是这个颜色，从市面上都非常难找，它配上你的气质，绝对无敌。这个颜色确实漂亮。这老板这么一说，你说我是要什么要这个？必须得有，配上我的气质了。我这 CP 单都写了，你好歹你都审批过了也行哈。价格我申请的便宜点。先要2个小的是吧？便宜点，行吧？可以可以。确实会符合我的气质。报走吧。老板，这个新的老又是老带新的，价格一步到位哈。这个你放心。你找个优惠的。啊，咱这个吧也有1000来块钱了，1000来块钱无非就是功能少一些。功能少一点。啊，对。你肯定不能要那个哈。啊。哎。那个。我品味高点是吧？你买个稍微好点的，是我懂的。那你如果算这个来看看。行。尽量给优惠点呗。啊。一步优惠到底，是吧？行。行。大概你看这个价格行吧？你给错了，老板，那个领导跟着的，拿交钱去。好，老板今天安排好了，每天安装的。行。感谢老板了哈。好，咱来先给安排。行，那你忙哈，安走哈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空调买完回来了，老表给帮这么大忙哈，咱必须得安排合适。刚才联系了一下杨总，他正好从这岳母家回来了，让杨总多陪一下子，也一块给接下风。咱现在去买菜，10台都买差不多了，来客人必须得有鸡有鱼，时间不早了，他们也快来了，咱抓紧开始做。又热了，今天反正给做个肉松炒鸡，让杨总尝尝。小鸡炖好了，咱现在炒个油炸鸡肉棍儿。谢谢。老大。好的。哎呦，兄弟来了。来，来你们。哎呦。姐姐。兄弟拿来这么个熟食，咱呛点，尝尝。
你拿什么东西？后来我带了一个挑战90的一只了，说假，要不然我就装备一只。你还没进来我就没那小人了。好的了。来，我那你这哥哥兄弟们来了，咱得好好喝杯。我一看都上火酒了。行啊，我这第一次来鲁东的哈，这个感觉真好，非常欢迎啊。知道门了哈，一会儿就传来给郭老板。行啊，俺家的这个小区好几个亲戚。啊，那个郭老板都信息说随便上来玩。行啊。关键你不在家，我不在家，俺媳妇在家。来，大哥，郭老板来一杯吧。我不要。就喝一箱的，你看多一点不行。是不是俺嫂子回娘家，这光脸丢去了？光叫我喝，光脸喝。我去钓鱼都不拿这份鱼去。你去钓鱼哈，要么你喝，要么鱼喝。还有一个不匀的，你都钓不上来。反正都匀。欢迎杨总，欢迎表弟啊，欢迎郭老板。哎，弟妹看开回去了。感谢龙威大哥招待，你根本受不了。就简单弄几个菜，希望符合你们的口味啊。一看就行。咱今天晚上就吃好喝好啊，玩好。来。哎呀，不倒。我这介绍一圈儿，把这个中心太忘了介绍一下子了。哦，尝我烧小鸡。郭老板。那个蒜香不？你尝尝到底好吃吧？可能你炒鸡还得有蒜香。那你蒜香味俱全。我来个爪子吧。你来什么吧？你来个肉吧。尝个爪子吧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鸡炒的好不好？你看个爪子，它烂不烂就知道。对，这个炖鸡啊，兄弟。这个鸡爪破了花，我就说了。是的。今天这个破的有点厉害。这破相声。我看基础破相声吗？基础还没有。有事。行吧。咱先没过鲁东哈，先给俺两个弟妹喝一杯啊，兄弟啊。好，姐俩来，先给两个弟妹喝了。来，弟妹，来，喝一杯哈。好。那个弟妹是第一回上咱家，你又给恁安排这么混让那太好了。好。你咋抠哈？哎，我投入去吧。先投入。你也投了吧？我投了，我在酒店。那就随意吧。来，我一会儿就好的杯来。哎呀，行嘞，兄弟。我投了。你投了？哎呦，兄弟投了。我来了，哎呦，说的。怎么看着喝都没？哎，喝啤酒。我听一个。来。今天晚上也是有机会2层意思了。哎呦，回头来是吧？对，第一这个首先这个给这个大杨哥结婚。第二层意思的话，现在就是搁西提2台空调，你把空调一块问了。对，是吧？感谢。来，说随意吧。一切都好。感谢。第一回来鲁东的哈，感谢。非常高兴。然后第一次跟兄弟见面是鲁东的生日大乐的时候。是的。来，喝杯哈。都是喜事。都是喜事。哎，今天又是鲁东西2台空调。是的。要写名。来，喝杯。来。投了。我投了啊。我一直以为鲁哥哥这个他家哈，你看这么好的装饰，没有，恁家就2空调，就2空调，当时吧，俺结婚时候吧，就客厅买一个，主卧室买一个，是的，哎，是吧？ 2个床我没有啊，没有啊。今天吧，就是兄弟帮忙一块去买2台特沃的空调，我真服了。你说俺家哈，你看着哈，就俺这边家哈。俺虽然是结婚早，后来房子也早，这俺后来慢慢填给填满了。这不也填完了？但是俺老家就是俺那边的屋还没填。我回头我寻思，这2天我看着高温，我寻思要给他填。你一块来弄一个。那个什么，兄弟带我去的，我带你去。是的。赶紧弄一台。我寻思冬天能使，夏天能使。哎，我倒酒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懂吗？今晚就结束这个大吉大利。我再敬个酒。行，来。兄弟们哈，长来长往，越来越好。一切顺利。是的。事事顺利，一切都好。万事如意。百年好合。来吧。我第一回上鲁东的脸红了呢。
脸不红，啥鬼？又背了。背了，没变样。没玩意儿。这视频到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